场带您关注了昨天台股是强弩作收的，不过在美股表现部分，因为联储会释出了即将有可能降息，虽然它目前维持利率不动，但是它的有讲这个关键字拿掉，就是耐心这个字拿掉了，所以其实昨天美股的四大主都是大涨来作收的，尤其是道琼涨了200多点，而这个背后呢代表什么含义，又看到什么商机呢？我们再来把时间交给伟杰。好，我们来看一下美国股市的一个表现了。那我想美股已经创下高点了，那波段反弹高点，那我们把时间稍微拉长一点点，我们会看一下距离上一波的高点有多远。我们把画面稍微往我们的这个右边移一点点，把它移过来，我们稍微看一下离前一波的这个高点，再拉长一点，再拉长一点，去年的高点还差一点点，26951，对，好，就离这么一点点，离这么一点点。那来到这边呢，其实要创下历史记录的同时呢，这个同样的，我们还是要跟大家提醒，现在目前美国股市的表现是完全靠资金热钱在撑。从去年的12月24号反弹以来，其实都是市场上的热钱对于 FED 降息的预期在撑。好，那另外呢，当然中间有些短线因素，包含这个下个礼拜的这个 G20 的这个 deal or no deal， 就是中美之间的一个贸易的协商的结果嘛。好，那当然在昨天的这个美股的反弹上面，对于当天也就是前一个交易日这个联准会主席鲍威尔的谈话内容来说，感觉会让人家觉得说你当下没有反应，你隔天才反应，会不会是这个鲍威尔的用字遣词有点比较深，让大家听不太懂，所以只有到昨天晚上才啊，我终于听懂了，他要降息起来哦，所以好才刚才创高，对不对？有可能是这样嘛，对不对？不然呢，其实按照过去美国我们可以把画面再放大，应该是开完会之后就会有反应。其实他开完会宣布是两点，凌晨两点，那时候美股还在交易，对，所以按照道理说，昨天的这一根应该是在前一个交易日就反应，对，可是怎么会延后？他一定有后续的一些相关的这个发酵的气氛。比如说像市场上解读出来的一些相关的看法，比如说这个他可能会在接下来可能七月份就要降息啦，或者是在某一个时间点他扩大降息两码啦，或者是说在下个礼拜的这个中美之间的贸易谈判会有一些结果啦，这两个因素加成起来造成昨天美股的大涨。但是呢，我认为G20 大概不会谈出什么结果啦，那大家就继续看下去吧。那至少在这一波段的上涨当中，除了前面这一根350点的大涨是因为川普热线之外，我上认为其他的因素这一波的大涨也是来自于热钱的影响。所以呢，未来的美国股市是只有热钱行情，就是无稽之谈。那我们来看到科技类股指数，科技类股指数呢其实是开高走低的，它是收黑，也没有创高，但是它已经回到8000点，所以其实对科技类股来说也同样是因为资金追捧的结果。那另外呢，在费半指数的部分，它的表现呢仍然是创高之后的一个收黑的情况。那所以在这一波的反弹行情里面，费半指数的位阶是相对比较偏低，原因是因为中美之间的一些相关的科技大战，比如说像华为的禁令没有解除这件事情，其实都会影响到费半的各大龙头厂商对于今年的营收预期的下修。那如果它一旦持续下修，对于费半的指数表现来说空间不会太大，那我们就持续关注在费半指数的一个表现，因为费半指数它会影响到台北股市的科技类股的表现，尤其是在台积电，所以其实在费半指数的部分就值得我们持续的做关注，其他的你不看都没关系，但是费半你一定要看。好，另外我们来看一下结构图，结构图的部分大部分都上涨，但是你可以看一下全值的科技类股大概涨幅没有很大，涨幅比较大的是在脸书，但是也只有一个百分点，所以其实在科技类股全值股的反弹行情里面并没有太强，并没有太强，也就是说会有开高走低的一个现象出现。那另外呢，在今天的台北股市当中一定要特别留意，又到了礼拜五，对不对？每逢礼拜五它的成交量就会开始萎缩，不过还好在过去这两天成交量的放大刺激了整个台北股市的上涨，那还有一些支撑的一些短线的机会，但是在接下来今天晚上会面临到一件非常重要的关键时间转折，叫做四乌日、对，就是美国的所有的四大期权的指数相关的商品都要在今天晚上做结算，结算完之后大家就会知道为什么这两天美国股市要利用任何的借口往上拉，因为这叫拉高结算。对，那结算完之后会不会回归平静，然后去反映美国的整个实体经济面，这个就是我们要特别留意的地方。所以今天晚上的美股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他们的一个转折的时间点，很有可能会在这个时候会出现。
好，伟杰说回归实体经济面，就是说事实上美国的经济表现是不好的，经济表现不好，所以才要降息，要 QE 嘛，要多印钞票。多印钞票的背后是什么？就是我美元没那么值钱了，所以昨天黄金飙到了1400美元一盎司，这个是非常非常高的。那么现在黄金在飙，油也飙了，但油也飙原因跟中东情势紧张是有关系的，稍后我们会带您看了。所以我们就先来关注到呢今天的今晨四大头条。第一点就是这个在伊朗跟美国之间打不停，最近他又把美国的无人机打下来了，油价又飙到不行。那么再来就是呢这个费德偏鸽一点了，他虽然没有说现在有动作，但大家解读是说即将降息，而且还会降息两码，所以昨天美股呢是有上涨行情的。那么刚刚伟杰提到了成交量的放大，这个量部分在台币也是非常可怕。昨天台币有人说了，谁在这个一直台币升不停呢？昨天爆量哦，这个量到不行了。那么最后再关注到的是在这个关税的部分了，就说呢，要不要在大家的电子商品、笔电还有平板来加税？现在有美国的四大咖都反对。好，我们就先来看看呢，在油价的部分以及昨天的金价表现。每次跟玄一合作的时候，都刚好讲到油价。是，对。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先看美元指数的月 K 线好了。好，先看美元指数，因为呢，黄金我们先看月 K 线哈，这个等一下再来看这个。黄金跟石油的计价单位都是美元，所以美元的强跟弱当然会影响到黄金跟石油的报价。我们先看美元指数的那个这个 K 线。那我想其实在这一波的这个油价上涨的过程当中，我们先跟大家做预期。那我们先看月 K， 月 K， 这是日 K 吧，先看月 K。 那这个对，好，我们把时间稍微拉长一点点，把画面缩小，把它拉，把时间拉长，再拉长，再拉长，好，就在这，这。好，那我们看一下哦，其实在过去的美元在这一波比较弱势的行情当中，这个都是这个过去美联储宽松，然后到了2014-2015年的时候说要开始怎么样结束宽松，然后就一度的飙升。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其实它有出现五波段上涨，1、2、3、4、5了，它已经涨完了五波段，五波段长期的五波段的美元的涨势已经结束了。那现在呢进入到下跌的三波段 ABC 哦，叫 AB 哦，然后会有 C 哦，所以呢，现在的美元指数就月 K 线的角度来看，它是进入到了一个所谓的大 B 波的反弹哦，这个 B 波反弹到最近已经准备要结束。那如果说未来配合 FED 进行的降息循环开始启动，美元指数就会如同刚刚玄一所讲的哦，美元指数开始走弱，美元指数走弱对于美元反应最激烈的两大商品，第一个叫做黄金，第二个叫做原油，这两个价格就有上涨的机会哦，就有上涨的机会哦。好，那好，我们就回过头来看刚刚那一张图，我们来看哦，油金不同调在最近短线当中非常的明显，而油金不同调在过去历史上只发生过三次，而这三次哦，包括这一次哦，而在过去的两次的经验都是发生恶性通货膨胀的一个环境。那我们先来看这个是原油的日 K 线图。那最近虽然有反弹，我们过去呢刚好在上个礼拜五吧，也是跟玄一合作的时候，对，当时有特别提到油轮被攻击。对，好，那我们讲的时候刚好在这个红色圈圈的地方。是，那我们有说短线上原油有机会出现一波反弹，原因是在哪里？OPEC 减产，对，然后中东危机。对，那另外呢还有一个比较关键因素是美国的原油它已经见顶了。已经要开始下滑，还记得吗？我们是用美国的专油的油井的数量开始快速度的下滑，预测在未来的几个月，美国的原油的产量会下滑。哎，果不其然，在这个礼拜哈，这个原油哈，这个库存数量就开始出现了往大幅度减少的一个状况。所以呢，哎，刺激这一波的油价开始出现低档反弹，然后再配合上中东非常紧张的一个局势，就酝酿出了这一波的一个反弹的行情。好，那未来呢？我们还是要讲到未来的 OPEC 减产会持续，因为全球对原油的需求持续的下降，那他们对于产量的部分就会持续的往下修，供给大量的减少， OPEC 减少，美国也会减少，非 OPEC 的代表是美国，它的供给也会减少，所以在两大的这个产油的地方都是快速度供给减少的过程当中，未来的原油是有机会出现大幅度的弹升，而这大幅度的弹升就为明年的恶性通货膨胀埋下了杀机，就从这里开始。另外，在黄金的部分，既然会出现恶性通货膨胀，大家会想要拿来保值的是什么？黄金。好，黄金的部分在最近这两个交易日已经创下了六年来的新高，这个已经是六年哦。各位看一下，这个是周 K 图，这是六年的长期大底。过去呢，我们也在节目当中帮大家算过，当它突破颈线，你就可以去抓它的涨幅满足。
好，所以其实在过去的这个在最近刚刚发布出来的一些相关的黄金的报告，外资已经有人先预估，到目前为止，只要黄金一旦突破关键价1400块美元，已经突破的话，它将有机会走涨来到1700块美元的大关。这个已经是外资做出来的最新报告。那所以，其实在未来的环境当中，已经告诉大家投资的方向。也就是说，在接下来，原油有可能会开始再出现一波大涨的行情，在建立在美元走弱的环境当中，而黄金在美元走弱环境当中，再加上恶性通货膨胀，保值的需求也会带动黄金的上涨。所以呢，在接下来，美联储在短线上面虽然要面临到降息的压力，但是到了明年的下半年，它将会面临到非常恐怖的恶性通膨的环境。所以这个我们又再一次的从美联储的一些相关的谈话当中，再帮大家去看未来的一个情况。所以呢，再加上说，整个美国在下半年下半年我们讲过，它的去年的 CPI 的基期是相对比较偏低，它下半年本来在通货膨胀的风险就已经高了，它如果再接下来再继续降息下去，那美国接下来的物价通膨的速度可能会比市场上原先预估来的更快，那恶性通膨的结果再加上实体经济没有发展，其实就会变成是一个恶性的通货膨胀，这个是可能未来全球都可能面临到的一个危机。这个是要从油金的价格我们去观察出来，目前会带出来明年的这个实体经济发生的危机。所以还是要提醒大家，短线的反弹是资金面，没有基本面，当资金面的热潮要结束的时候，请大家一定要记得先行离场。好，所以我觉得说，那无稽之谈的稽就是没有基本面了，就是有点是它涨的时候你要特别小心。有没有可能这个时机或者题材过了之后呢，你发现大家原形毕露了？那么刚刚不断提到通膨了，为什么我认为有可能降息？是因为目前确实通膨偏低，所以他们是有降息的本钱。但事实上会不会像伟杰提到造成是所谓的恶性通膨呢？对，所以我们就回归来看了，为什么刚刚我们提到说美股的反应比较慢，因为确实一开始在这个联准会当时鲍威尔讲的，有人说对，确实听不太出来他到底想要干嘛，所以是后来大家开始来帮他做解读。那其实在之前在利率决策之前，基本上市场的利率期货交易出来是七月份会降息，那降息的幅度只有一码。对，可是听完鲍威尔的这个声明之后，大家琢磨再三，琢磨完了再琢磨，应该是降两码比较合理哦，因为他对于整个联准会整个对于他们实体经济面的一个环境，是开始出现了持续往下调。对，那比较看得比较悲观已经从中性保守变得是悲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你不降息个两码，怎么能够刺激通货膨胀产生呢？所以呢，市场上的交易结果又会开始刺激到整个热钱回流的速度。所以其实，在整个这个美股的部分就出现一个大涨。不过当然在美元指数往下跌的过程当中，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美元指数长期走弱，美国股市相关的美元资产是不太会有行情。为什么？美元走弱嘛，资金流出啊，对啊，它流到哪里就流到升值的地方啊。那现在什么？人民币升值啊，新台币也升值，对，日元也升值啊，欧元也升值，那钱就会从过去的美元资产被压缩出来到其他的这些世界的地方去。所以呢，在未来的部分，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一下外资的动态，尤其是我们先看一下在日元的部分，最近升值的幅度也蛮大的。那日元升值其实对日本的股市来说是一个 反指标，因为他们非常看重所谓的日元的汇率，因为这是贸易条件的竞争。是，如果说他们是长期要升值，那么对于日本股市来说是一个比较大的利空。那当然对于人民币来说，人民币最近的升值也是受到美元贬值的影响，那短线上面也出现一些上涨的一个态势。那么尤其是在台北股市，我们先看台北股市，大家最想知道。对，台北股市最近呢，在新台币的部分也出现了一波的这个升值的走势啦。那我想其实你按00就可以了。那我想在这个大盘的部分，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一下，大盘台北股市的大盘按个00就好了。好好，对对对，好，来，你看这一根长红 K 棒带着多方的缺口，好，这个一个缺口啊，两个缺口，然后拉上去直接跳空涨。对，直接成交量放出来，成交量放出来不打紧，外资还有来买，只是说在结构上面我们有些疑虑，因为它买超大部分都在金融，没有在电子。对啊，所以这一波的反弹可能在15日结算完之后会有一些震荡，所以不要再去追高，不要再追高。好，另外我们来看一下新台币，刚刚学员有提到这个央行战热钱，我们有说过，到目前为止央行的一个理论还是跟
柳树理论一样，柳树理论是什么？是什么？柳树随风摆嘛。哦，风往哪边吹，我就往哪边摆。我不管的。对，这个是我们对十四 A 总裁这个彭淮南所提出来的一个理论嘛，对不对？好，那你看一下这边哈，还是一样帮大家画一下这个这个计算一下这个跌幅满足。往下哦，新台币往下是升值哦，好是升值哦，所以其实这边有出现一个 M 头的情况，那一样可以去计算跌这个跌幅满足，那也就是说往下是升值，那到这附近已经差不多是第一波段的跌幅满足的位置点，换言之，在新台币的部分，它已经来到了第一波段的升幅满足点，也就是大家在这附近，好就是在这附近，那所以呢，其实，在升幅满足已经同时满足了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外资要加码的力道也会开始慢慢的减轻，因为要看的是下个礼拜 G20 的一个贸易结果，所以呢，其实在这边哈，就是说在新台币短线的热钱簇涌之下，台北股市有行情，可是呢，当新台币又开始稳定的时候，那就会开始回归到反映今年的整个台北股市或者是台湾的经济基本面。好，那按照目前我们央行总裁杨金龙先生他的说法，他是央行其实是下修台湾全年度的一个经济展望，它是下修的，所以其实在整个台北股市的部分只有热钱的行情，也是跟全球的行情是一样，是一个无稽之谈，所以当热钱在短线上面开 party 已经结束了，大家要记得要开始走人了，不要一直还留在现场，不然到时候可能要帮大家收垃圾啊、清洁什么的，好，我比较累一点，所以呢，在这边已经先跟大家讲，至少短线上面新台币的升幅已经来到了一个满足的区间，所以大家先不用暂时在追高，因为下个礼拜还有一个超级大的不确定因素在G20的身上。对，这个川习会到底会聊些什么，大家都来看了。不过其实伟杰暗示说，你觉得聊不到什么啦，这个中美贸易战感觉还是会继续吵个不停了。那么这个中美贸易战现在已经有厂商跳出来，有些科技大厂说，你们要吵是你们的事情，可是不要用到我们家的产品。对，这个产品蛮多人都在用的，就是这些笔电啊、平板。虽然是有一些美国的科技厂跳出来反对，像是惠普啊、戴尔都说了，希望可以不要在这个名单当中。对，我想其实这个就是跟过去其实市场上也跟大家讲过嘛，就是不管是晶片厂商还是这一些这个消费型的相关电子的厂商，其实都有一些相关的游说团现在他们都已经组团，越组越大团，要去哪里？去白宫跟川普澄清说啊，拜托一下啦，不要打我们的科技产品，不然我们今年会很难看。那很难看股市就会跌，股价就会跌。然后呢，当股市跌的时候，经济又不 好，那你要选连任怎么办？我讲到连任这个川普可能就会紧张了，就会开始比较紧张一点所以希望这些科技大厂能够利用川普连任这些事情去威胁他一下，这样子可能会减轻全球对于贸易战的一些相关的压力哈。不过，但是如果他们说加了之后，这个笔电要涨20%，对。对啊，那这个20%已经很夸张了。虽然说大家还是很开心说笔电20%，但是因为现在的笔电差异并不大，对，所以当你在涨价的时候，换的速度很慢，我可以买便宜的，对，这个就比较麻烦一点点。所以，这个是等于是存量的竞争。好，现在的科技产品已经从过去的增量转为存量的竞争。那存量的意思就是说，我是固定的一些量，然后在这边做市占率的变化而已。所以谁抢输人家，谁的条件输人家，谁就会失掉市占率。这个是目前这个所谓的四大咖在看的部分。所以好，再看一下今天台股的观盘重点。好，我想我们看一下在油气中东危机的部分，大家留意一下。那另外油价井喷会造成未来的恶性通膨。那另外今天的台北股市特别留意一下新台币的一个相关的汇率走势。如果能够维持在比较强势的格局当中，那么外资的买超还是有机会持续，那么有利下个礼拜台北股市的一些相关的持续走高的动作。